王毅警告卢比奥好自为之，特朗普 2.0 时代，中美攻守易势。大家好啊，我是你们的朋友大野猫。根据中国外交部网站消息，2025年1月24日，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、外交部长王毅应约同美国国务卿马克·卢比奥通电话。王毅表示，习近平主席上周五同特朗普总统举行重要通话，达成了一系列共识，中美关系发展迎来新的重要节点。习近平主席全面阐述了中国的对美政策，特朗普总统予以积极回应，表示期待同习近平主席保持良好关系，强调中美合作可以解决世界上的许多问题。王毅表示，两国元首为中美关系指出了方向，确定了基调，双方团队要落实好两国元首的重要共识，本着相互尊重、和平共处、合作共赢的原则，保持沟通，管控分歧，推动中美关系稳定、健康、可持续发展，找到新时期中美两国的正确相处之道。王毅说，中国共产党领导是中国人民的选择，中国的发展有着清晰的历史逻辑和强大的内生动力。我们的目标就是让自己的人民过上更好的日子，为世界做出更大的贡献。我们无意超越或者取代谁，但必须捍卫自身的发展权利。王毅阐述了中方在台湾问题上的原则立场，要求美方务必谨慎处理。王毅强调，台湾自古以来就是中国领土的一部分，我们绝不允许把台湾从中国分裂出去。美国在中美3个联合公报中就奉行一个中国政策做出了庄重承诺，不能背信弃义。卢比奥表示，美国和中国是两个伟大的国家，美中关系是21世纪最重要的双边关系，将决定世界的未来。美方愿同中方坦诚沟通，妥善处理分歧，以成熟和谨慎的方式管理好双边关系，共同应对全球性挑战，维护世界和平稳定。美方不支持台湾独立，希望台湾问题以海峡两岸都能接受的方式得到和平解决。王毅表示，大国要有大国的样子，应当承担应尽的国际责任，应当维护世界和平，应当帮助各国实现共同发展。希望你好自为之，为中美两国的未来，为世界和平与稳定发挥建设性作用。有人问怎么看，这里边有一个关键词，好自为之，如何理解？让我们首先比较一下美国国务院的新闻简报。美国国务卿马克·卢比奥与中共中央外事办主任兼外交部长王毅进行了交谈。卢比奥强调，特朗普政府将寻求一种有利于美国利益、以美国人民为重的美中关系。国务卿还强调了美国对该地区盟友的承诺，并且针对中国在台湾和南海采取的胁迫行动表示严重关切。国务卿还与中国外长讨论了其他有关双边、地区和全球重要性问题。从美方的简报来看，对比中方的新闻简报，很明显，马克·卢比奥不仅被王毅外长上了一堂国际政治课，而且最后被王毅外长居高临下的起脸输出，简直是惨不忍睹。美方的简报
主要是国务卿马克·卢比奥的强调。什么是强调？没有达成共识，美国自言自语。卢比奥如同一个不太成熟的小朋友，被王毅严厉地教训了一顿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我们来分析一下美方的新闻简报是自相矛盾的。卢比奥想表达的也就3个方面：一、特朗普 2.0 时代的政治精神，美国优先，美国第一；二、美国对印太地区盟友与合作伙伴的承诺；三、美国在全球治理等方面的重要关注。但是我们也清楚，如果现在的政府还是拜登政府，如果依然是布林肯时期的基于规则的国际秩序，那么无论是对盟友的承诺，还是全球治理，还是可以逻辑自洽的。不过在美国优先、美国第一的纲领引导下，就显得自相矛盾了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大家可以好好想一下。美国一方面疯狂的退群，巴黎气候协定、世界卫生组织全都退出来了，另外一方面还想把加拿大变成他第51个州，从丹麦手里抢夺格陵兰，让巴拿马让出巴拿马运河区，这都是在干什么？不要忘了，墨西哥和加拿大跟美国是什么关系？加拿大跟美国的关系可以说是情同手足，他俩的关系是兄弟关系。但是问题现在大家看到了，既然加拿大是美国最亲密的战友，美国想把自己最亲密的战友直截了当吞并，那么对于像澳大利亚、印度和日本这样的国家，以及欧洲各国怎么想这件事儿？我们也是美国的盟友，美国对我们有很多承诺，请问这样的承诺是否可信？我们不妨对比一下布林肯时期的美国外交政策，虽然近乎一事无成，但是我们也看到了美国通过援助乌克兰这件事儿，试图在全球打造一种所谓的基于美国制定规则的国际秩序。美国能不能完善这个国际秩序，能不能维持这个体系，那是美国的能力问题。但是在布林肯时期，我们看到了美国正是这样去做的，哪怕自己已经力不从心。而在卢比奥时期，盲目追求所谓的美国第一，使得原有的规则与体系被美国彻底的放弃，进而使得盟友与合作伙伴必须重新考虑自己的未来。这里边我们要举几个例子。最近几个月，我们看到了日本、澳大利亚和印度都通过各自方式来平衡中国与美国之间的外交政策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些国家还有自己的发展空间和自己的发展规划，他们不会跟美国死在一条船上。之前跟美国合作，目的是捞取更大的利益。现在的问题是什么？如果美国想把这些国家当炮灰，把这些国家当枪使，那这些国家肯定不会同意美国这么做的。这里边日本的态度就非常的微妙。之前我们也看到了，是日本首先提出来台湾有事儿就是日本有事儿。什么意思？日本想方设法把美国绑在台海问题的战车上，然后日本进而得到更多的权利。现在的问题是什么？美国还想把日本绑在这个战车上，让日本去冲锋陷阵。那么日本看到了美国想把自己当炮灰使用，他当然不会去允许美国这么做。所以日本最近一段时间改变了自己的立场，之前所谓的台湾有事儿、日本有事儿这件事儿不提了。为什么提不出来了？因为他知道美国想把日本变成自己的工具。言外之意，这些国家看透了美国第一到底是什么玩意儿。但是与此同时，我们也观察到了像菲律宾这样的国家似乎准备更进一步了。
为什么？因为菲律宾这样的国家是没有未来的，对于它发展是什么，他自己可能都不知道。过去几百年，菲律宾几乎都是被别人统治，基本上没有任何反抗。所以我们看到了，在美国改变自己的政策的条件下，世界其他国家有不同的选择和不同的方法。总而言之，这两种不同的应对模式体现了美国对外政策的一贯性逻辑正在消失。言外之意，在美国第一的指使下，一切盟友的承诺以及对全球治理的保障，在逻辑上不可能自洽，在行为上被广泛质疑。这就是美方简报的问题所在。不要小看这两份新闻简报，这两份文件在全世界眼里是要经过反复研究的。那么有人问了，什么是先礼后兵？什么是中美攻守易势？现在的问题我们也知道，美国的力量逐渐衰退，中国的力量逐渐上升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如果美国继续选择与中国对抗的话，那么中国必然要报复美国，到时候美国会受不了。但是中国所采取的措施是什么？我首先警告美国，告诉美国，你如果想继续跟我对抗的话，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那所谓中美攻守易势，这是给全世界看的。通过对比两国外交部门的新闻简报，我们不难得出如下结论：在布林肯时期，人类命运共同体对抗基于规则的国际秩序可以说在伯仲之间。虽然美国勉强维持自己的形象，但是在卢比奥时期一开始，人类命运共同体对抗美国优先，美国第一，对不起，胜负已经分明。对于美国来说，所谓的美国第一对标基于规则的国际秩序，有利于自身的发展，但是对于全世界来说，它将制造更多的混乱，而全世界所渴望的是一个共同发展的空间和共同发展的机遇。而中国的新闻简报所体现的，等于说告诉全世界，特朗普政府所谓的美国第一，不仅理论荒谬，自相矛盾，而且根本就没有办法执行。美国其实想要的是自己躺平，让全世界来伺候。对不起，中国带头不接受美国这样的行为，然后才有了王毅外长对卢比奥的起脸输出。大国要有大国的样子，应当承担相应的国际责任。希望卢比奥国务卿好自为之，为中美关系以及世界和平做出建设性的贡献。什么叫建设性的？我根本就不指望你能做出什么事儿来，但是你别给我捣乱就可以了。如果你是来自第三世界的国家领导人，或者来自欧洲某个国家，请问你怎么看？你怎么对比中国和美国这两份外交简报？什么是大国应该有大国的样子？什么是希望你好自为之？言外之意是这样的，非常的有意思。美国，你看你都多大了，成熟一点好不好？卢比奥啊，你现在都不是一个议员了。你在当议员的时候可以随便写一个议案，直接扔到纸篓里无所谓，你不需要承担责任。你现在是美国的国务卿，是美国外交部门的一把手，你现在说话要注意点，行为要谨慎一下，因为你现在每说出去的一句话都是非常重要的。你现在不是一个孩子了，请不要把自己当成一个孩子，你应该怎么做，心里应该有个数。给人一个感觉是什么？
王毅教训卢比奥，大人教育孩子。中国至少认为美国是非常不成熟的，没长大的孩子根本就没有办法交流，没成熟没长大的孩子去领导这个世界，简直就是灾难。那么有人问，这个与中美攻守易势有什么关系呢？咱这么说，关系太大了。给大家科普一下，在殖民时代，西方殖民者是如何对待殖民地的呢？咱这么说，殖民地在宗主国的眼里都是不成熟的孩子。有人说宗主国不把殖民地当人看，其实不然。殖民地在宗主国的眼里虽然是人，但是是不成熟的人，在他们眼里是孩子，缺乏理性判断的能力。这里边所谓的理性就是西方文明，所以殖民地必须经过西方文明的驯化，才能变成一个完整的人。比如说当年的英国首相温斯顿·丘吉尔是坚决反对印度独立的，他的理由是印度他根本就没有准备好 ，not ready。这里所谓的没有准备好 ，not ready， 实际意思就是印度现在还不成熟，还需要西方的教训，还需要经过西方的驯化，没有完全被西方驯化。以上就是殖民时代宗主国为殖民地构建的道德意识形态准则。在布林肯时期，我们看到了这个准则的表现形式，无论是所谓基于规则的国际秩序，还是所谓的民主自由，都是基于这个没有准备好 not ready 的理论。在布林肯这帮人的眼里，中国还没有准备好领导全世界，而且美国为了这个目标拼尽全力去维护这个形象。但是今天我们看到情况反转了，如今情况是这样的，特朗普打着美国第一的旗号，一边开疆拓土，另外一边全球退群，完全放弃了自己打造的国际体系，以及完全抛弃了自己在全球的国际责任。然后我们看到了什么？中国果断出击，完全在世界面前等于告诉美国，你太不成熟了，你现在非常的幼稚，你现在就是一个长不大的孩子，你已经失去了领导这个世界的能力。至于卢比奥，他只不过是王毅的一个工具罢了，请卢比奥好自为之，你好好表现。你现在就是个学徒，你是我的学生，你在我面前就是一个长不大的孩子，你现在还没有准备好 ，You are not ready。所以通过警告卢比奥，中国向世界庄严宣布，美国已经不再具有领导全球的合法性与合理性。这就是在特朗普 2.0 时代中美关系攻守易势，大家怎么看？底下留言。好了，这期节目就到这儿。喜欢大羽毛节目，别忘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。没订阅请订阅一下，谢谢大家。